有没有见过几百万只蓝色的小螃蟹从身边经过？这种震撼的场面不是谁都能够随便见得到。在红树林的沼泽地里，没走几步就能抓到一条石头鱼，而不懂吃的老外抓来只是为了欣赏。他们只活在汉堡三明治的世界里。再看看我们中国人是如何制作这种上等美食。城市附近的一处海岸线上，以石头为主的海岸边，米勒路过一块平整的石头，石坑里一条不认真看都发现不了的石头鱼就在眼前。没有穿鞋的米勒差点就踩到这种世界上毒性最强的鱼。石头鱼会根据周边环境来改变皮肤的颜色，从而让人难以发现。就算有人靠近或者打扰到它，都会一动不动地趴在原地。丑陋的外表让没有见过这种鱼的人还真以为是一块石头。米勒发现的这条可以说已经成年，普遍的长度都会在30厘米左右，起码有1公斤重。拿起一块跟石头鱼差不多大小的石头作为对比，颜色基本相差无几，纹路也非常相像。石头鱼从来都不会主动做出攻击，但只要刺激到它，就会立马竖起有毒的骨刺进行防御。13根坚硬的有毒针刺可以轻而易举地将鞋底刺穿，再进入脚掌，毒液也会顺带被射出流入体内，随着血液到处流动。这种神经毒素可以马上使人中毒，还会产生剧烈疼痛，从而导致瘫痪甚至死亡。离开了海岸边，现在米勒所在的地方是一处刚退潮的红树林沼泽地，刚好遇见数以百万计的小蓝蟹爬行在泥地里，而且爬行的速度非常之快。只有手指头大小的蓝色螃蟹看到人类的到来，被吓得到处乱窜，场面太过于震撼，让米勒他们兴奋不已。蚂蚁般密集的庞大队伍去往相同的方向，米勒一边追赶蓝色小螃蟹，还一把抓起一堆螃蟹往头上放。他们来红树林的目的并不是来观赏这种小螃蟹，而是在这里继续寻找石头鱼。这种鱼生活的海域非常广，不但生活在海岸边，还会生活在咸淡水交界的红树林里。退潮期间是寻找石头鱼的最佳时机。没有穿鞋的米勒来到浅水区，四处留意着藏在水底下的有毒石头鱼。在浅水的河流中，只要发现河床上有明显的坑，在这种不大的坑里面必定会有石头鱼半埋着身体。灰色的沙子加上石头鱼灰色的鱼皮，平常人很难发现它们的存在。而长期生活在海边的米勒经验丰富，一眼就认出了藏在沙子底下的石头鱼，双手小心把它捧出水面。又是已经成年的体型，算是比较大的一条，鱼皮光滑没有鱼鳞，又胖又圆的身体上有很多的突出斑点，跟蟾蜍的皮肤有点像。第一次见这种鱼的人会以为凹进去的那2块是眼睛，其实它那双非常特别的眼睛生长在背部，而且还特别的小。捕食的方式就是守株待兔，主要以水中的小虾、小螃蟹为食。它们会一动不动的等着猎物靠近嘴边，而且从来都不会主动去捕捉猎物。由于长期不爱运动，可以非常清晰的看到全身都长满了苔藓。地广人稀的澳大利亚，他们平常不会吃这种有毒的鱼，更不懂得如何制作这种石头鱼。米勒在这一小片的红树林里很容易就能发现它们的踪迹，可以毫不夸张的说，这里到处都是地雷，如果有人踩到的话，随时都能被引爆。10多分钟的功夫就已经抓到了2条上来，他们还特意拿了一只鱼缸用来展示。在一处没有水的沼泽地里，被眼尖的米勒发现一条石头鱼就藏在浑浊的水坑底下，稍不留意就有可能被这只地雷给砸到。方圆10米的地方就已经抓到了3条，其实还有很多，只是他们没有被发现。继续行走在沼泽地里，米勒又发现一条只露出了鱼鳍的石头鱼，而且伪装的非常好，不仔细看都发现不了它的存在。加上这条隐藏的很好的石头鱼，就已经有4条被米勒放进了鱼缸。不怕死的米勒抓这些石头鱼只是为了展示，并不是要拿回家煮了吃，最后把它们集中在一起放回到了水里。石头鱼其实是亚洲人的一道美食。再来看看在马来西亚的一家华人餐馆里是如何制作这种鱼的。在这里只卖180块人民币1公斤，样子虽然丑陋，但肉质却非常鲜美嫩滑，而且没有细的鱼刺。石头鱼还具有美容和生津润肺的药用功效，煮法也有好几种。最有营养价值的做法就是清炖，味道还十分鲜美。为了让鱼皮更加容易剥开，将已经洗干净的石头鱼放进开水里煮10分钟左右，还需要不断用开水淋在鱼的表面，让整个鱼生熟的更加均匀。出锅之后用冷水冷却，在宰杀时要非常小心，一定不要被鱼鳍上的毒刺刺到。厨师戴着手套熟练的将鱼皮一块块去除，只留下洁白的嫩肉。把石头鱼切开时，千万不要把鱼胆弄破，
否则整条鱼都会被毒素污染，导致不可食用。切成块前要先去掉鱼鳍，处理石头鱼的每一个步骤都非常关键，如果处理不当，有可能会造成厨师或者食客发生中毒现象。起锅烧油，放入鱼肉，用热油炸上1分钟左右，倒出沥干热油，加入几粒大蒜到锅里，倒入已经沥干的鱼肉，再翻炒几下，加入冷水跟调味料后，放入西红柿，盖上锅盖焖熟，再倒入砂锅中，用小火慢炖，直到汤汁变成奶白色，就可以上桌了。油炸过的鱼肉可以使汤汁更加的鲜美，加上西红柿可以让整锅鱼汤的色泽更加漂亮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关注我，带你看更加精彩的世界。